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人们在计算我拿过多少次世界冠军，16个、17个，还是更多。说实话，我并不关心这个数字，甚至不在乎被别人超越。我始终在做我自己，我在不被定义，追逐自己的梦想，并且全力以赴地实现梦想。即使我当年没有拿起球拍，也即使现在我放下球拍，我还是林丹。